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曲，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频道。那今天呢，一样是为大家带来这款游戏，叫做《宇宙公车站》。那继昨天发生的一个大乌龙，有看到的观众们应该都知道，事情上是这个样子的。因为其实如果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阿曲发片的时间其实都是固定的，基本上都是每天的中午12点会发布，因为我都安排了一个固定的时间，至少我比较方便我自己出片还是怎样的，然后让你们至少也有一个看影片比较固定的时间啦，就不至少不会是每天在那边等片，好像等不到片子。对，如果在这部分有可能稍微宣导一下，其实阿曲 OK 没有意外正常的话，都会是中午12点就会发出影片。那有可能会 delay 到，或许就是阿曲会隔另外上传，不是中午12点就是晚上6点，大约都是这样子。对，我都会去做 YouTube 的设定，因为其实阿曲为了至少每天出片，因为我出片的量大概就是这样，所以基本上就是会每天拍片，每天做后制啊，干嘛干嘛，反正就是我自己，这是阿曲没有刻意去说啦。那个事件的原因主要就是阿曲有的时候会比较累，所以就是在做后制上的声音的处理的时候，其实就像最近的电脑会比较累个，这是我的问题啊，所以我阿曲会再去改进，真的很抱歉这样子。就是我把那个问题，就是我把档案要输出出去，然后有可能后来又宕掉之后，我就是不想要没有再去好好的重新对核对一次，我就等于我是把 EP3 的内容把它做调整，然后就输出了，可是我就一直把它当 EP4 之后，我也是上传到 YouTube， 然后也没有去做后制后面的检查，所以导致一连串的问题这样。所以昨天不要我还是很感谢观众每次都在第一时间非常非常有热情的跟阿曲做反应，说有就是影片怎么了，干嘛干嘛，所以阿曲如果立马看到都是立马会处理。第一件事就是我至少会先把影片先做不公开，做私人，然后下架的处理。所以其实如果知道有问题的观众看到影片又消失了，也不用太担心，因为阿曲已经在做处理中了，所以没有多久，大概不是当天就是隔一天就会处理好了。在这部分再跟大家做一下宣导，真的非常非常抱歉，没有错，然后真的是我的问题这样子。因为其实阿曲每次在太累的时候，以前就已经出现过蛮多次这样的状况，只是这一次的大乌龙是更加的严重的，对，完全都内容不对。以前的确就声音会跑掉的一些小问题啊，声音太小的小问题，然后这一次是影片完全都没有发现到，这真的是有点阿曲的天然神经呆。那昨天我有说，就是或许找个帮我校稿的观众，那校稿，对，那这个部分的话，又有人私讯阿曲说要运营这一块，做这一块。那这部分阿曲跟大家说一下，只是变成说找一个观众，或许先帮我提前看片，等于这人其实我阿曲也没有办法给他什么，就是等于只是提早看我录好的实况，然后好好的去检查一下，或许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可以第一时间跟我做反应。这样而已。可是现在我的私人的步调，就是我自己的生活，我最近有点做改变、做调整，所以这部分有可能要再跟或许要来跟阿曲做应征的观众们再去做一个协商。目前已经应征到一位了，真的非常感谢大家很热心。对，那其实也不用太在意说一定很想做，其实没有办法。大家阿曲一直都很希望自己把自己的生活过好，在闲暇的时间才来看看我的影片，舒压之类，所以其实不用太着急，就是说什么最近很忙啊，没有办法看我的影片，那个都没有关系的，因为阿曲的影片就一直都是放在那边的。对，你也知道阿曲每天都是等于出片，那如果我有可能今天没出片，你也知道或许我就是最近比较忙，所以大家都知道啊，老观众也好，不管是老观众也好，还是最近才刚来的观众也好，其实
阿曲就是这样子，然后你们大概也知道我是怎么样子，所以那这部分就是我们自己在沟通沟通哦。好啦，我们已经讲了五分多钟的废话，我平常没有这么多废话了，对，那很难得就是废话一下。那我们今天继续开始我们的游戏咯。对，静怡上一次又干嘛去了？对，我们上一集又被这个怪物追嘛，对，然后接下来要干嘛去了？欺负我的同学非常抖动，我还是觉得有点不科学，是为什么我们当初完全没有发现他在这边，这只有玩家看得到这个家伙，然后我们就会女主角她就用门去稿子去破坏那个门，然后把那个东西做触发出来，这是就出来了哎、欸，观众跟阿曲说，就是因为有可能躲进柜子里面的 bug 没有办法叫出物品来哦，所以。我是比较想要让大家看一下小啾的样子啊，不过之前 bug 看不到，没关系。那心之碎片阿曲已经拿到十个欸，他只有十二个，那他影响结局的部分就是，对啊，心之碎片的多寡，或许阿曲第一次就会拿到真结局也说不定哦。这些东西好像就都没有变，然后，PC4 的钥匙目前还没有拿到手，我们这游戏就是不厌其烦的一直做调查，就会很顺滑。那也有观众说，哎，奇怪，这款游戏其实步调还蛮快的，我只能说是阿曲玩的步调，因为已经等于是玩过，所以现在目前卡关的部分等于都是没有的，所以其实流畅度还蛮够的，对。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其实这个游戏的时间长度跟一般的 RPG 来讲是算长的，只是有可能在阿曲玩的部分，这个实况方面就有可能会比较顺畅，对，那有可能看了别的实况组做实况就不一定了，有可能他的步调是有可能还会再思考一下，卡个关也有可能，因为当初阿曲就是卡关卡的还蛮严重的。对，那现在都是你知道事过境迁了。哦，那是猫咪先生吗？不对，我知道那是什么。说起来，你和我妹妹关系好吗？为什么问这种事？不啦，作为姐姐，有点在意妹妹的交友情况。是吗？也是呢。呵呵，我和你妹妹是好朋友哦。骗人！你在说谎吧？为什么？你呀、啊，正常来说不会有将自己的朋友称为你的妹妹吧？好了，那么你今后不准再对我用敬语哦。我不太明白你的意思。一直这么拘谨的话，不能成为朋友的吧？对我妹妹也是，对我也是。哇哦，赤英姐姐，愿意和这样的我成为朋友吗？当然。好，走吧，没有时间再闲谈了。有没有？赤英其实到最后认识他的时候，就已经慢慢的会对他改观了。虽然他一开始的确还蛮不礼貌的，可是我、是老鼠，然后就可我猜要抓他。老鼠去哪了？上锁。这是 bug 吗？没有意外的话会触发老鼠剧情啊！等，要好好的去追他，是不是？图书室请安静。等一下，老鼠也冲太快就进去了吧？难道是我？等一下，你不可以跑！你不可以跑！老鼠的口中好像有什么。ちょっと借りるぜ。
借我用用。哦，得到了某人的笔记。天啊，有没有？他的语音其实都配得还蛮棒的。然后看一下问题，你的名字是什么？请输入名字。不知道改完版本之后，哦，对，是一样的。仔细一看，这里可以输入暗号呢。哦吼，这边是不是千岁？千岁叫做什么去了？哎，雨宫拿，对不对？我们来找一下哦。这是图书委员长的名字，当初他却在这边卡关。卡非常非常的久，你也知道日文，而且他说他的那个版本更新，后来其实把那个谜题又改掉了。对，因为他当初是输入，我有去找了实况组，日本的实况组做的实况，他呢最当初是输入千岁的名字，吉塞嘛，哎，不对，是什么叫什么去了？对，雨宫拿。哦，打开了，好哦，对，然后后来才改成叫做图书委员长的名字，对，所以其实，哦吼，等一下，我觉得我应该要去存个档，我有点小小的害怕，没有错，哎咻，先去存个档，我不知道会不会发生什么事情，然后那老鼠其实是有点难抓的状态，好。对，所以当初我在日文的时候，也是在玩日文版本的时候卡关，算还蛮久。不管是大家看得到上一集的被那个奇怪的家伙追也好，那个真的我跑了不下20次吧，差不多是这样。禁止拿走资料。上一个月的新闻，9月21日。6月20日，于市内的第五中学，一名男同学遭受交通意外而死亡。可是，根据当地居民的证言，于深夜昨天深夜目击当名男学生。根据证言，目击男学生的位置为其市内的停驶名为米宇树的公车站。那名男学生乘上了公车，然后消失。有多个同样的证言，这个不可思议的事件令警察未能解决。哦，有观众问阿渠，小啾到底是死人还是活人啊？这个其实还蛮多线索，我觉得已经是大家可以去判断了吧？有没有？你看，这个乘上公车之后就消失了，应该已经等于是被带到另外一个事件了吧？是20年前的新闻。新闻10月12日。昨日于市内第三中学发现一名女学生于中庭死亡。根据警察的调查，发现其女学生被同校的学生欺凌。询问过专家的意见，大多都认为是因为被欺凌的压力而自杀，而不是杀人事件。可是数日前发生欺凌那名女同学的几位学生被巨大的阴袭击的事件，虽然受了只是轻伤，但这件事难以认为只是偶然，在当地居民之间轰动一时。刚才袭击我的啊，那么巨大的鹰在日本应该没有的，他偶然飞进了学校，然后袭击我们。还有关于这个20年前的新闻所记载的鹰，这不会只是偶然，一定是有什么重大的秘密。这个地方可能与鹰有什么关系呢？既然已经决定好了，就马上开始调查这个吧。不用慢慢的调查，现代世界有更加方便的东西呢。哦，方便的东西？你没有手机吗？哎，没办法，那么我来好了。没电了。奇怪了，怎么了？啊，糟了，没有电。怎么会？那么去用电脑吧，现在的中学里应该会有电脑室吧，去找一下吧。然后我们就要去找电脑教室的钥匙去调查这件事哦。
有没有？其实我觉得这款游戏的难度在于难在，其实我当初看不懂日文，其实它的设计是非常非常流畅，还蛮棒的。外加其实阿曲玩过，等于解谜的部分都不需要哦，所以等于就是飞快式的前进。然后音的话，破碎的玻璃嘛，踩到碎片的话会受伤，小心的前进吧，根本就不会踩到啊，其实。然后骷髅先生就已经完完全全的不见了嘛，然后稍微找一下该找到的东西，这边应该已经是没有用了。对，不过这学校目前好像没有保健室，我们当初的消毒液跟绷带是在这里拿到的，所以其实还讲的还蛮神奇的。我们还有最后两个心之碎片嘛。OK， 其实我们或许就可以先拿个 normal end， bad end 的话，或许就再说吧。看一下，会藏在哪里呢？雨宫呢？没有在这里。然后往下走吧。这边是一楼。不！你干嘛吓我啊？奇怪哦，我的确死掉哦。天啊，这么小季节的东西阿曲忘记了，可恶！我一直以为我不会让你们听到我的尖叫声的。好哦，还是要有一点嘛，至少这是个乐趣。那一样往下走，该调查的就调查过嘛。唉，我这一次啊，我知道了，逃到柜子去，不要来。啊，不是一楼的，是要二楼的，讨厌了。等一下啊。可恶，才在那边就是侃侃而谈自己已经玩过的经验，然后已经有点算是小小的嚣张了，立马就这样要对付阿曲啊。让大家见笑。可恶，我下次一定会成功的。给死的地板，那好，看来这一切都太顺了。认真，哪来这么多坏掉的地板啦？每次都要从二楼来，我就是。不，我下次就会成功了，所以我其实不需要在一楼存档。躲进去！我躲了一下。这像阿曲这种状况，就是要拜佛罗佩古，有没有？风水是会轮流转的，你在那边，我已经要把这边玩到神走位了啦，该死！我已经好好的记得哪里会有破洞，哪里会有那个这边阿曲都不想剪掉，我就是要这样。不然你要阿曲的个性，平常都是会把这些剪光光的人，大家也知道，
我看大家可以算个次数啊，去十几遍啦，然后以此为芥蒂之类的。在消防栓那边会跑出来，然后这是在变成攻略族啦，是不是？刚才这些破洞是怎样？我已经知道那个破洞在哪里，现在又给我出现新的破洞，你们一样这样逼我吗？等一下，这样真合理吗？很好。希望这会是最后一次，最后一次。沿着路这样子走，不不不不不，走开啦！走开啦！不要打开我的门！滚！生气啊！哈哈，打不开吧，进不来，这臭妖怪！啊哈，走了吗？我相信你的，我要再等一下。对安安的画面发呆，其实是一件非常非常蠢的事。不过这在每一款游戏都会有一个进行过的过程。阿徐再等个五秒，五、四、三、二、一，继续。没错，太好了，刚才的人已经走了。哎，刚才的是人吗？声音很大，而且只能感觉到奇怪的恶意啊。嗯，总而言之，很担心小啾啾，快去找他吧。千岁的发言都是非常非常可怕的，有没有？大家有没有觉得？所以我要去找小啾啾这边。你们还没有办法让开，就是要我记得应该是去玩电脑室，或许。就会可以去三楼。你看，明明学校就只有一二楼这样的空间，就可以玩的这么的时间久久。电脑教室的钥匙会在哪里呢？哦，拿钥匙在这。考基到，得到 PC 四的钥匙。PC 四。其实阿曲的发音一直都还颇不正确哦。然后我的水桶，听说在繁体中文版的游戏是翻译成水什么水水，我忘记观众说什么了，完蛋了，鸡衰退，打开了哦，刚才的那个玩偶动了一下哦，有没有发现？然后虽然电脑很多台。你也看得出来，就是唯一的那一台椅子拉开，就是用这一台就对了。好了，这样就可以调查了。这个地方和音，完全找不到呢。难道说真的只是偶然吗？这是。因为地方与昭和期初期的时候因为欠收而陷入了饥荒，就在此时有一只会说话比人类更加优秀的巨鹰拜访了村长。巨鹰提供把自己的肉分给村民拯救村庄。村长同意其建议，将鹰的肉分给了饥饿的村民。最后巨鹰拯救了村庄，以后的村民的子孙都将巨鹰当作神一般的崇拜。这个地方有这样的传说呢，可是还不知道和那只鹰有什么关系呢。等等，还有后续。
村民将拯救村庄的鹰的骨头厚葬，因此此地被称为鹰之海，直到昭和中期为止都以鹰之海为地名。可是现在就只有某个公车站仍然使用当时的名字，当时村民的子孙现在仍会到访鹰之海祈祷，因为他们仍相信巨鹰是守护他们的存在。鹰之海？有这样的公车站吗？我没有听过呢。可是如果刚才遇到鹰和这个传说有关系的话，为什么我小鸠出现了，你们在做什么？我是谁？小鸠子，你什么时候在这里的？我可是特地来找你的。对不起，我也在找小鸠子啊。好了好了，找到朋友就好了，接下来只需要找离开这里的方法哦。对哦，小鸠子，学校的路口打不开，我也不知道原因。小鸠子你知道吗？不知道，我也一直都走不出去。可是刚才从三楼的音乐室传来的声音。音乐室传来声音？是老鼠还是其他的生物呢？既然没有任何线索的话，就只能去音乐室看看了。大家完全没有发现小鸠其实是凭空出现的。然后这个电脑就是开了之后，就是你会想可以再回来看。对，就是这些东西都是重复性的。所以其实《陨宿公车站》这款游戏真的做得非常非常的棒，然后人物移动之后，我记得没意外就是三楼的路等于这样就开通了，让大家看一下所有的人，哇，有没有这个机会？好啦，那我觉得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先到这里咯。一样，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不妨可以订阅我，或者是点个喜欢。虽然这一集的废话在前面就录了5分多钟，不过还是有至少20集的分量嘛，20分钟的分量嘛。好啦，那今天的实况就到这里咯，那就下一集再见了 ，See you， 拜拜。